嘿，今仔来讲台语一个。嘿，啊，今仔我来讲一个 metaversity。metaversity 就是 metaverse、university 安尼。好，我来讲台语。安尼，我名叫 Milo Chen， 啊，我即马伫个偏乡做中学老师，嘿，教学生资讯甲木工安尼。啊，我即马是 Get Town 社群创始人 ，Sorry I changed to traditional， 哈，我这样的台语太破了。好，对，然后我现在就是那个全球的那个 Get Town 的创始人，社群创始人。那我本身在偏乡做老师之前是做工程师，然后对，所以然后又讲一些视讯串流 Web 的题型。那我这是我本身是蛮怪的工程师，就是我想要解决全世界贫富差异的问题。对，然后有做一些自己的产品啊之类的。好，那这个Get Town 是干嘛的 ？Get Town 其实他现在已经创立一年多，现在募资大概目前总共募资 A 轮加 B 轮大概是7500万美元。那台湾目前的 Get Town 社群算是全球最大的。那其实蛮多人在上面做创新应用，都让 Get Town 做出蛮多不同创新应用。然后 G01 应该算是全台湾第一个对 Get Town 做压力测试的组织。对，我觉得这是那个超前部署，就从 G01 开始。对，所以我以前都不知道 G01 是什么，然后来才看到压力测试才知道哦，原来有 G01， 然后就认识，所以刚好疫情解封就来这边了。对，好，那社群的成长的话，第一个月1000人、2000人，然后又1000人。那目前有30国家参与，男女平均是算比较平均的，那成长很快。然后因为就是台湾有蛮多社群好的文化跟分享，所以台湾真的在 Get Town 做蛮多不同的变化。那这是我们就是有发生过的一些应用场景，都蛮多都实现。那这是我想象未来，我觉得未来也许一些线上客服员、医疗照护系统啊、法院出庭、跨国商会等等，或是偏乡教育陪读、跨国黑客松啊，或是品牌推广，这些东西其实都是有机会去实现的。因为有些东西我们没有，我们就跟没有接东西。对，那 Get Town 你可以想着它像是一个 3D 列印的东西，那你可以说，它你可以把它变成，把这本质的东西，远端人跟人连接的东西，把它创造成各种不同的东西。我可以透过远端跟人的连接，创造新的交易，或者是解决世界贫富差异等等的问题之类，或是帮台湾拓展出口啊，或是新创出口之类的。那当初我用 Get Town 愿景，就是希望的愿景，就是希望世界的基层人才在 Day One 就可以跟世界连接。然后最终目标是希望可以解决全世界的贫富差距跟城乡差异。然后另外是因为虚拟空间没有像现实世界房地产问题，所以这是最有机会可以去建立更好制度的一个机会的地方。对，那阿基本身就是工程师嘛，其实当初在做这个社群之前会有自我怀疑，但你就没发现说，哎，其实你真的投下去做以后，其实有些事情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难。就是你就是凭着你的一个执着跟你对某一些价值的追求信念去做，其实很多东西就莫名其妙就成功，但也没有很成功，就是还在努力中。对，那因为像 Get Town 它目前的话，因为它已经是到 B 轮募资，那他们有他们一些商业化的方向要走，所以那我是希望说，目前接下来我们可能会需要有一些开源的一些发展的东西，希望也可以做出一些像那种空间型的东西，然后可以让原本社群上的人可以继续在上面去使用、去发展，或者是将这种虚拟空间的概念做出更好应用。那无论你是不是开发或者是不是开发的人，如果你对一个未来更美好的世界是真的想要追求去拓展的话，可以欢迎一起就是来加入，一起来努力。然后很多一些资讯你可以在 HackND 去上看到，就可以去聊天分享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是 Milo， 感谢大家。好，谢谢 Milo， 那我们请下一位。